这个只要个位数的汽车保养润滑脂，大家都拍到了吗？不对，大家都抢到了吗？之前卖多少钱？之前都是19.9块一瓶哈，今天多少钱？只要个位数。咱们有车的哈，最离不开的就是这个保养润滑脂了，因为有了它真的是太方便了，无论是车门、天窗还是座椅滑道、后备箱呢，都可以保养，消除各种的异响卡顿。这个哈真的是有车必备的一个好产品。最关键的是今天啊，价格只要个位数，啥都不说了，有车的一定要备上一个，就放在后备箱里，关键时刻它能派上大用场。下方小黄车，家家必备，有车必备。